注意看，男人不小心划破了手指，血液被一分为二，掉向生产线。男人停下机器，赶忙下来寻找，擦掉了运输带上的血迹，然后用胶水把手指沾上。可万万没想到，被分开的血液有一滴掉进了饮料瓶里，并通过了灌装、压盖、装箱、出口超市。李斯坦老爷爷在冰箱取出了一瓶饮料，仅只喝了一口，就饮恨了西北。这件事儿也引起了罗斯将军的注意，因为检测到了伽马射线，将军立即召集抓捕小组，还请来了王牌特工铁蛋儿。将军为何如此大动干戈？我们回到5年前，军方为了复制2战时期的士兵血清，研究血清的辐射抗性，克里斯班纳自愿参加了人体实验，却没想到受到了伽马射线的辐射，导致他全身变绿，变异成为了一个绿色的大怪物。班纳也失去了意识，还失手伤害了一起工作的女友小浪塞和他的冷血父亲，就是那个阴魂不散、心机贼大、眼珠子贼小的罗斯将军。恢复理智的班纳自责不已，为了不再伤害别人，他一路乞讨逃到了巴西，一人一狗过起了隐居的生活。平时通过学习柔术控制自己的怒气，即使被扇耳光也要控制住，因为怒气值达到200时，他就会变成绿巨人。班纳在网上结识了一位神秘的蓝先生，他对班纳的变异细胞很感兴趣。正在2人交流时，抓捕小队来了。藏獒的嗅觉让班纳有所察觉，抓捕小队破门而入，对着班纳一顿射击，掀开了被子才发现床上是个气儿的。此时的班纳已经顺着窗户溜了，但他还不能跑太快，时不常的就要停下，控制一下心率。他穿过熟悉的各种胡同，刚把他们甩开，却撞上了当地的一群溜达鸡儿，光头上来就打。班纳一个蹲起将其放倒，一个华丽转身跑进了饮料厂，几个溜达鸡儿也追了上来。正当班纳控制心率时，溜达鸡儿将其围住，铁蛋儿带队及时赶到，戴上夜视眼镜开始搜寻。班纳强压怒火，也看到了抓捕小队都已就位。但班纳还是被击倒了。此时他的手表已经显示了200的怒气值。只见班纳的眼睛瞬间变绿，随着光头的空中飞行，溜达鸡儿的鞋都跑丢了。抓捕队射出了大量的麻醉枪，但根本扎不进浩克的皮肤。美丽的大脚一转身，铁蛋儿也看到了他的真面目。抓捕小队瞬间变成了逃窜小队。浩克推着几十吨的饮料撞向他们，容器撞在了一起，天空也下起了饮料雨。浩克也撞开了围墙，离开了这里。当他醒来，只剩下了一条被撑大的裤子，又是一路乞讨，来到了女友的单位，想寻求解药，但他不敢靠近。在一个雨夜，小浪塞发现了他，浪塞把班纳带回了家，把当年的实验数据交给了班纳。正当班纳准备离开时，抓捕小队又出现了。注意看，一只手掌拍炸了防弹玻璃，手掌慢慢的长大，变成绿色，落到地面，石头爆裂。巨大的双脚撑开鞋子，起身后衣服都被撕裂。一只巨大的猛兽破窗而出，纵身一跃跳到了地面。一场浩劫猛然来临。就在刚刚，班纳将 U 盘塞进了嘴里，用力吞下，然后跑向天桥的另一端。但此时他已经被前后夹击，无路可走。随后2发催泪弹砸了进去，烟雾四处弥漫。班纳脱去外衣捂住口鼻，小浪塞见状冲了过去，可被士兵扑倒在地。班纳瞬间怒气爆表，才变了身。士兵集中火力对浩克进行围剿，但浩克丝毫不惧，冲破枪林弹雨，所到之处地动山摇。坚硬的装甲车在他的手里如同玩具，被他砸得稀巴烂，撇出的发动机都能将车子掀翻。特种兵铁蛋手持火箭筒对着浩克连续攻击，浩克撕下钢板做护盾，铁蛋勉强的能在浩克的面前抵挡2招，随后把浩克引到超声炮的攻击范围。强大的声波让浩克寸步难行，但他还是捡起了钢板，直接将超声炮一分为2，纵身一跃将炮砸烂。此时的铁蛋又上来挑衅，浩克一个正踹将其踢飞了几十米。小浪塞也来到了浩克的身边。此时将军派来的战斗机就位，无数的子弹倾泻而出。浩克紧紧地抱住了浪塞，转身用钢板直接将飞机砸了下来，飞机失去了平衡，坠落地面。浩克再次用身体护住了浪塞，抵挡了飞机的引爆。就这样，浩克抱着浪塞在火中离去。浩克将浪塞带到了一处山洞里，大声怒斥着老天对他的不公。2人就这样在洞里度过了一夜。当小浪塞醒来，班纳已经恢复了真身。2人找了一家旅馆，班纳将 U 盘取出，浪塞还给班纳买了一套新皮肤。2人带着 U 盘找到了蓝先生，蓝先生迫不及待地给班纳安排了手术，手持电击设备对着班纳就电了上去。躺在床上的班纳痛不欲生，青筋瞬间暴起，骨骼突变，肌肉膨胀，瞬
间变成了绿巨人。浪赛跳到身上压住了他，不断的安抚他的情绪。蓝先生也从震惊中缓过神来，在浩克的体内注射了血清，浩克也慢慢的恢复成人形。另一边，铁蛋儿不但没有死，手也恢复了知觉，而且已经恢复成正常人了。为了能够打败浩克，他再次注射了血清，3米来长的大钢针也让他痛不欲生，脊柱渐渐的凸起，开始变形。此时将军也发现了蓝先生，铁蛋儿再次带队前往。就在班纳刚刚恢复真身时，被狙击手一麻醉枪打中，晕了过去。注意看，男人躺在了手术台上，随着一支绿光闪过，男人的脚瞬间变形，背部也长出了龙刺。就这样，铁蛋儿摇身一变，变成了增恶力巨人，彻彻底底的成为了怪物。他的眼里只有杀戮，对战斗的渴望也彻底爆发。他迫不及待想要跟浩克战斗，于是，在城市里大肆破坏，汽车随便的一脚就能踩起。可此时的班纳已被将军带上了飞机，将军也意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他造成的。此时的班纳请求出战，因为只有他的力量才能阻止增恶，但他已经注射了解药，不知道能不能再次变身。他决定赌一把，在与小浪赛道别后，向后一躺，坠落地面，快速的冲击瞬间把地面砸了一个大坑。此时地面开始抖动，一颗大拳破土而出，浩克也从地底爬了出来。无敌浩克准备出击，二人面对着彼此飞奔而去，双方都跳了起来，可浩克却被扑倒在地，随手就把浩克甩出几十米。浩克起身，憎恶又开始了一如既往的挑衅。浩克随手砸扁了旁边的车，将其撕成了2半，将车子套在了手上，对着憎恶就是重拳、闷拳、天马流星拳。当要使出飘飘拳时，被憎恶一脚蹬飞，大步流星的冲向浩克，一步就跳到了大楼的缺口。此时将军的飞机出手相救，对着憎恶就是突突，憎恶几步就弹到了楼顶，飞机也升起，对着憎恶连续攻击。此时浩克也跳到了楼顶，憎恶一跃而起，抓住了飞机，浩克同时也抓住了憎恶，二人在机下开始了缠斗，飞机也成功的被憎恶拉了下来，飞机眼看就要引爆，但浩克被憎恶死死牵制，浩克用尽全力摆脱束缚，一个巴掌下去扑灭了大火。此时憎恶使出了流星锤，直接将浩克放倒，抡起了锤子又是一击，再次抡起了锤子对准了父女二人，浩克起身放出了大招，地面瞬间炸裂，把憎恶的腿卡住。浩克趁机拿起了铁链，锁住了他的脖子，又将他的龙刺拔出，狠狠地插在他的胸膛。眼看憎恶就被勒死，然而小浪赛却拦住了他，因为他不想看到浩克变成杀戮机器。浩克停手了，他对着天空长啸，因为他还是个异类，人们也不会认可他。他只好跟浪赛道别，独自离开，消失在了城市中。此后，班纳独自隐居在森林里，慢慢的练就可以控制变身的能力。几个月后，一个叫斯塔克的男人找到了将军，复仇者联盟的计划再一次被提及。散会。